谁说我要跟他结婚了？我不过跟着他随便玩玩，等会儿就把他踹了。啊，我开玩笑，你不要生气了哦。哎呀，人家小飞还是个孩子呢，你这个老阿姨就不要总是吓唬别人了嘛。对了，我留学回来之后，小飞应该就到了结婚的年纪了吧？你真的要去留学呀？当然啊，机会难得，而且又可以领奖学金，不去白不去。嗯，真的舍得抛弃我们就走了？我又不是不回来了。再说了，我去了美国还可以给你代购呀。现在就走，马上走。嗯，我觉得我们的玻璃花姐妹情已经到了崩碎的边缘。哎呀，你知道我开玩笑的，你也知道大家一定都舍不得你。那卫青呢？他舍得放你走吗？我没告诉他，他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忙。不想打扰他，总觉得你和这个卫青之间呢，是又熟悉又陌生。我对他有点好感，但也不知道是不是喜欢。我可不想再闹一个乌龙。来，让菲菲老师告诉你们什么才叫喜欢。喜欢一个人呢，就是好像心里有一块棉花糖，只要一想到他，整个人就会陷进去。然后从心里一直甜到嘴角，然后整个人都会笑起来。来，你试试。怎么试呀？想他呀，看看心里软不软。哦，没软。你说的这种啊，太抽象。要我说呢，喜欢一个人啊，简单直接。你这也太粗暴了吧！我做不来。那明成哥呢？嗯，喜欢一个人呢，看他的每一条状态，都像在看阅读理解；回复他的每一条信息，都像做了一首古诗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每一个字都推敲了无数遍。你们这玩的也太高级了吧？不能换点通俗的。你要是有尾巴，就摇起来了呗。说出声了，原来你是这么想的呀？那你摇个尾巴给我们看呀。随便说说的，我不管，我现在就要看摇尾巴，摇尾巴，摇尾巴。快点快点快点。哎呀，你怎么那么可爱啊？我一直以为小飞是猫系的，没想到竟然是犬系的。因为只有猫才虐狗。喵！你们极品虐狗是不是？嗯，真够可以的。这个，以现在锅里的温度，15秒绝对是它的最佳时间。不，你忽略了毛肚在空气中的氧化时间。我觉得最佳的时间是10秒。15秒。10秒。绝对是15秒。10秒。15秒。10秒。15秒。时间到。尝尝。15秒。10秒。都来试试。